抗日战争时期，沂蒙山地区一个交通重地，日军的军需与运输总站在此，并以重兵守卫。当地的抗战武装力量和日军驻守力量是无法相抵的。日伪军经常对我抗日根据地进行扫荡，我党领导的八路军游击队在缺少枪支弹药的条件下自发研制地雷，执行拉雷任务的战士则被称之为拉雷手。拉雷手的战果分散，在波澜壮阔的战史中难寻踪迹，但拉雷手的存在却沉重打击了日伪军的活动，有力地支援了正面战场上的抗日军队。我们有一个战俘逃跑了。哎，兄弟，别走啊，这块应该安全了。这次我们查了战俘登记，破坏并带头逃跑的人叫雷奔，是个极其危险的分子。俺叫雷奔，从小跟俺爹习武打猎，自从鬼子来以后，俺就参了军。自从参了兵以后，俺就在兵里边是爆破的啊。你懂得爆破啊，请求你们的追捕。嗨，我们的全力追捕，你们放心。头队蓝队让你快快地找来。太好了，兄弟，我也不瞒你，我就是这八路军五羊游击队的。啊，我叫萧毅。你是八路？对，这样跟我走吧。啊，仗打成这样，俺现在只想回家。雷奔兄弟啊，你回家干啥去啊？这小鬼子都骑到咱脖子上来了啊，你回去那是做顺民，做亡国奴。好了，大哥，俺现在只想回家，俺爹娘的岁数也不小了，俺只想尽个孝道，等他们走了以后拖你们八路去。兄弟，你听哥哥说啊，你跟我上山去，咱们一块打鬼子不好？大哥，俺心意决啊。好吧，我也不难为你了。这样，雷文兄弟，往后有什么难处或者想明白了，去山上找我去。行了，大哥，你多保重。兄弟多保重。后会有期。后会有期。嗯，俺走了。
盯紧点。队长真是英明，还真让咱哥俩给等着了。哼，小子，你还真他妈敢回家，这不给我们哥俩送赏钱来了吗？小子，起来跟我们走吧。你他妈聋啊，起来跟我们走。